间废弃28年的荒野手刮棚，被这个男人大刀阔斧的改造后，摇身一变成为温暖梦幻的家。不但内部家具一应俱全，外观设计上更是精美绝伦。如果我是一名零元购爱好者，肯定把他赶出去自己住。这是酷爱打野的奥丁，他带着狗子一路寻寻觅觅，在这片丛林发现一间废弃的木屋，压抑已久的建造基因更是瞬间迸发。光速安装好手中的家伙时，便开启了收割机模式，对着杂草就是一顿输出，很快就清理出一片空地。没有过多耽搁，奥丁就近沿着斜坡开始挖掘。这个环节主打的就是简单粗暴，对着地面一顿刨就完事了。而且较为松软的土质在一定程度上也能节省些体力。尽管占尽了天时地利人和，但这项工作还是花费了奥丁2天半的时间。好在终究是挖成了自己想要的形状。而后奥丁从包里掏出黑切战斧，便开始了喜闻乐见的拆家环节。而这些从木屋拆卸下来的木板，他并没有直接丢弃，而是打算把它们重新利用起来，变废为宝。像一些腐烂严重的木板，他也没有浪费，正好当做立柱做碳化处理的柴火。这波操作细节妥妥的拉满了。趁着碳化立柱的间隙，奥丁在地球表面刨出预埋小坑，顺势把承重柱安置在基坑里面。他又在合适的位置开凿出卡槽，然后将其嵌入在承重柱顶端。从这个角度不难看出，庇护所将采用经典的人字形结构。为了方便后续工作，奥丁凭借超强的动手能力，制作了一大一小2个木锤。这个价值80元的大锤，自然是用来配合麒麟必定木桩的。而立柱和主梁的连接处，奥丁先用手钻出孔洞，再用价值40元的小锤搭配木销钉固定。可别觉得这是个轻松的工作，事实上不仅相当考验操作者的耐心和细心，同时对体能也提出了极高的要求。待庇护所主体框架固定牢靠，奥丁在小屋的左侧挖出排烟管预留位，然后在旧房遗址处收集了一些石块。由于这些的石块形状各异，不适合直接搭建，所以他需要自制一些粘土用来填补缝隙。方法同样非常简单，只需将土块敲碎后，用筛网筛选一遍后，混入碳化处理所剩的草木灰，最后掺上一定比例的生命之源，就能得到足够多的粘土。前期的准备工作已经就绪，奥丁就可以尽情挥洒建造天赋，开始搭建壁炉。毕竟有了这东西，才不会有失温的风险，安全感这一块也能提高不少。不多时，奥丁就将壁炉搭建出来。现在只需要一场大火的考验，就能够正式投入使用。可以看到，不管是炉灶内的火苗，还是排烟效果，都非常的哇塞。紧接着，他在地上挖出2道沟渠，用来固定地板的同时，也可以将雨水引入其中，从而不会长时间浸泡地板。可以说全是细节。然后，奥丁取来防水油毡布，再用麻绳制作出火把，通过高温将油毡布边缘软化，使其产生粘性，就可以把它们粘连起来。考虑到后续的搭建工作需要很多方木，那么制作一个方便处理木材的工作台就很有必要。于是他将手头现有资源整合利用，先在木板上凿出孔洞，再用原木作为桌腿，3下5除2就把工作台制作出来。现在就可以把处理后的方木作为地板，这个环节基本没什么难度。实不相瞒，你上米也行。歇息片刻，奥丁继续处理方木，类似这种腐朽不堪的部位都要锯掉。等他处理了10根8根后，他便开始搭建屋顶框架。而固定材料，奥丁同样选择用亲手制作的木销钉。好吧，其实是因为这小子出门时忘记带铁钉了，才被迫出此下策，却没想到反而收获了意想不到的效果。至于搭建庇护所墙壁的材料，自然还是这些废弃许久的方木，还是老样子。在2侧开凿出卡槽，然后利用榫卯结构开始严谨的堆砌幕墙。
奥丁深知工作要劳逸结合，所以疲倦的时候也会背上行囊，与大自然进行深度交流，比如体验一番小看天色暮看云的浪漫，亦或者带着狗子到溪边钓钓鱼。咱就是说，这样宁静安逸的生活，谁能不爱呢？众所周知，人是铁，饭是钢，老外自然也不能免俗。此前堆砌的壁炉正好派上用场，再取出在溪边钓到的野生蛋白质，裹上一层面粉，只需放入锅中12分钟34秒就能煎至两面金黄。而采集的浆果也能用来泡茶。有一说一，户外露营算是被这小子玩明白了。吃饱喝足，元气满满，奥丁继续开始修缮自己的小窝。作为资深的躺平爱好者，一张符合人体工学的简易木床必须安排，毕竟他不想休息的时候还要躺在冰冷潮湿的地面。尽管木床看起来稍显紧凑，但对于睡觉不翻身的他来说已然足够。接着奥丁继续向上堆砌墙壁，与此同时他又处理了许多方木和木板，又顺手制作一张方便干饭的折叠式木桌。就他这个动手能力，在我们村当木匠一天高低能挣个17、18块。他耐心而细致地重复着每一个步骤，说话的功夫已经将庇护所的墙壁搭建至屋顶。趁着今天天气非常不错，奥丁也是趁热打铁开始搭建屋顶。封顶要用的木板他早已准备好，所以铺设起来十分的迅速。之前废弃木屋的窗框也正好可以利用起来，毕竟荒野建造考验的就是资源的合理利用。完成一面后，便开始另一侧的搭建。不过考虑到左侧有壁炉的存在，那么防火、防盗、防闺蜜就要重视起来。所以讲究一点细节的奥丁找来一筐鹅卵石，铺在壁炉底座的附近，不仅起到了防火的作用，悄无声息地把内部颜值也提升了些许。完成以后，他将门口的土墙修缮了一番，然后扛来一些原木锯成合适长短，劈成两半，在削尖底部，就可以贴着土墙牢牢固定。一来可以防止泥土流失，二来一定程度上也能让庇护所更加精致。接着他才继续完善屋顶。有了这几天的建造经验，现在这点工作量对于手感火热的奥丁来说就是小菜一碟，可以说是分分钟将其拿下。再顺手安装上屋檐，一间接地气的复古小屋也逐渐成型。尤其是气质这一块，与先前的废弃小屋相比，更是提升了一大截。解决了庇护所主体结构的加固工作，防水措施同样要做好。此前没用完的防水油毡布肯定是不二之选，缝隙处连接的操作方法与先前别无二致，依旧是烟熏加火疗的经典组合，可以说每一处细节都在他的掌握之中。转天，奥丁早早起床，将烟囱重新涂抹了一番，然后将庇护所屋顶周围的泥土围填压实，这样住起来才更加保暖。不过闲不住的奥丁一刻也闲不下来，只见他将庇护所周围的石块利用起来，将它们砌成台阶模样，给自己的小屋修建了几阶楼梯，方便自己在外面喝茶干饭赏景。没想到他简单的几个动作却蕴藏如此深意。听热心网友说，要想生活过得去，头上总得带点绿。庇护所也是同样的道理。奥丁毫不犹豫地去远处收集苔藓，然后将它们铺在屋顶，有了绿植的点缀，庇护所转瞬间也充满了生命力。随着最后一块草皮的嵌入，屋顶的美化工作就算完成了。现在庇护所距离拎包入住仅剩一步之遥。本着虽然身处野外，但隐私性同样要重视起来的原则，奥丁调动了自己为数不多的聪明才智，打算将正面挡墙和入户门结合起来，光速将废旧木板处理为合适长短，拼接起来将多余部分锯掉后，再将其用横木结合成整体，就能得到一面圆形的木质挡墙。而大门和提高采光的窗户自然是开在中间。最后把挡墙和大门用重金购买的铰链固定上去就行了。至于边边角角的缝隙，奥丁也早有安排，只需用石块和粘土填补进去就是最佳的材料。而这些带有苔藓的石块也让小屋更添活力。安装窗户的材料，奥丁选择用亚克力板替代玻璃，因为这种材料相比于玻璃重量更轻，而且不会有碎裂的风险。最后用荷叶把入户门和门把手安装上去。从生机勃勃到秋风瑟瑟，奥丁的霍比特风格复古小屋终于大功告成。
虽说现在已经可以拎包入住，但考虑到庭院过于单调，这小子还是决定一鼓作气，最后软装一搏。他先是把取之不尽用之不竭的草皮填满庭院，又添置了一条平整的石板小路提供通行。至此，奥丁和狗子在野外也算有了属于自己的家。总有人问野外生活的意义是什么？或许就是不论外面的世界有多聒噪，你都不用瞻前顾后、唯唯诺诺，只需专注于自己喜欢的事情就足够了。而忙了那么久的奥丁，终于能在亲手打造的庇护所里烹饪一顿大餐，选用的食材自然也要遵循荤素搭配的原则。改刀过后再放入砂锅炖几个小时，就可以大快朵颐、美美享用了。吃饱喝足后，与爱犬一同欣赏落日余晖，这种无与伦比的成就感更是让他爽到飞起。再次见到奥丁已是几个月之后，他养的狗子也有了自己的孩子。看着这些调皮的小家伙们，他的心灵仿佛也被净化过一样。相比于车水马龙的城市，果然还是宁静安逸的野外生活更令人向往。